他是在抗日战争中杀敌最多的将领，在他的天炉战法下，死掉的日军多达10余万，一场战役就解决了日军5万多人，被称之为战神。但在他97岁高龄时，却被银行告上法庭，说他不交房租。抗日名将薛岳将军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求观众老爷们点一个小小的赞，这就开始我们本期视频。薛岳出生于广东韶关市乐昌县九峰镇小平石村。在经历过中日甲午海战之后，他的父亲对当时的国家军队是痛心不已，仰慕岳飞，便给孩子取名为薛养岳。后来他自己将名字改为了薛岳，他认为光仰慕岳飞是不够的，还要身体力行，才改的名字。在1907年，薛岳进入保定陆军学校学习，毕竟当时还没有黄埔军校，大家普遍都认为黄埔军校就是那个时候最好的。其实名气最大的是黄埔没错，在10大元帅中有5位都是出自黄埔军校。对那个时候了解的都知道，其实最早的是保定军校，毕竟那时候出名的还有云南的讲武堂和1937年成立的抗战大学。保定军校作为我国最早的现代军校，起初是专门为清政府的北洋军提供军官的。在辛亥革命成功之后，这里就成了北洋军阀的了。后来不少的名人名将都出自这里。在保定学习时，薛岳打下了坚实的军事功底，在各个方面都有进步。在1918年6月加入到孙中山的原闽粤军，担任司令部上尉参谋，随部队征战。孙中山在1921年宣誓就职大总统之后，邓铿奉命成立大总统府警卫团，陈可玉任团长，薛岳任1营营长，2营的营长为叶挺，3营的是张发奎。这一个小小的警卫营是藏龙卧虎啊！次年，粤军总司令陈炯明叛变革命，意图围攻总统府。薛岳提前料到了他的行动，薛岳和叶挺2人，一人守前门，一人守后门，并通知孙中山赶快撤离。孙中山化妆成出城夜诊的医生，撤到了永丰舰上。第2天，陈炯明带着数倍于他的军队围攻总统府。在经历了10个小时的战斗后，叶挺营在前面开路，薛岳营在后边殿后，掩护此前来不及撤离的孙中山夫人宋庆龄。在警卫团被叛军冲散之后，薛岳和部分战士登上了孙中山所在的永丰舰。在永丰舰上，孙中山记住了这个作战勇敢、临危不乱的年轻人。在1924年，蒋介石东征讨伐陈炯明，薛岳在其中担任粤军第1师少将副官兼师参谋长。在次年的第2次东征中，因战功卓著，受到了蒋介石的通电表扬。1926年的北伐战争，其他部队多多少少都受挫一些，而薛岳率领的第1师第3团始终是奋勇抗战。次年，薛岳收复了杭州、上海。不过在北方成功之后呢，当时的军政部部长何应钦看薛岳老不爽，一直想要打压薛岳，于是就找了个借口，把薛岳的第4军缩编成了师。这从军长变成师长的感觉可不好受，薛岳就提出了辞官，老子不干了。在和何应钦口头表示之后，薛岳就收拾行李去找了蒋介石。如果蒋介石挽留他的话，他就干下去；如果没挽留的话，他就去德国留学。结果在和蒋介石会面之后呢，是不挽留也不劝退，想两边都不沾。薛岳就想这关系算是到头了，便准备出国留学的事情。就在薛岳马上就要动身出发德国的时候，蒋介石又把他给劝下来了。他可能是不想放走这么一位能征善战的能将，但是蒋介石本人对薛岳却开始有了防范。虽然蒋介石当时已经是国民党的最高位，但是还是有不少人想让蒋介石下台，毕竟那个位子能干的事情太多了。慢慢的就到了抗日战争时期，日寇叫嚣着3个月结束战斗，薛岳便向蒋介石请命要到前线作战，蒋介石则是一拖再拖。后来蒋介石实在拖不住了，将薛岳任命为第19军的总司令。在我们以往的印象中，除了川军、滇军，其他国军的军事装备都是不错的，很多都是清一色的德式装备，特别是中央军、桂军这些最高指挥官，是国民党的上层。其实不然，如果真的都是德式装备的话，那在抗日战争中也不会打得那么艰苦了。战术和军事素质都是次要的，在最关键的武器装备方面，确实落后了日军一大截。薛岳在到任之后，担任了左翼军中央作战区总指挥。19军在他的指挥下，在竹园村和日军交战，在薛岳的指挥下猛攻5次之后拿下日军，但是主力部队也是损失惨重。不过上海还是失守了。在南京沦陷之后，薛岳升任为抗日战争第3战区前敌总司令，
策应第5战区和日军作战，转战全国各地。直到1939年，薛岳被任命为国民党湖南省主任委员和省主席，在湖南指挥4次长沙会战。薛岳被正式冠以战神之名。9月下旬，日军集结6个师团，在飞机大炮的掩护之下，分成6路向长沙进攻。在这次战役开打之前，蒋介石觉得面对来势汹汹的日军，长沙守下的希望并不大，便向薛岳下令撤离长沙。毕竟他也不是第一次觉得打不过可以撤离，保存力量了。薛岳则是无视了蒋介石的命令，无论蒋介石通过何种方式向他下命令，他都不接受。薛岳依然是不接受命令，就像电影中演的一样。我背你走，天津没守住，我走了；北平没守住，我走了；华北没守住，我还是走了。即便我张自忠，带他。虽然扮演的角色不一样，但是当时各个抗日将领心中的声音都是一样的：稍微打不过就要撤退，撤到哪天才是个头？不如给日军来一个迎头痛击，告诉侵略者他们来错地方了。在拒绝上层的命令之后，薛岳便向部队下了死命令，一定要守住长沙。在战争还没打响的时候，他便命令将周围能被日军利用的交通线路、通信线路破坏掉。在本次战役中，薛岳使用了他自创的天炉战法，诱敌深入，后退决战，将敌人引诱到深处，通过伏、诱、侧、尾的方法，将敌军的阵型分割，分批的攻打敌军，消耗敌军的兵力和士气，最后再一片片的消灭掉。通过天炉战法，第1次长沙会战，薛岳指挥的湖南军民大获全胜。一说到大获全胜，就一定会有人出来讲战损比这件事情，当然也不是不能提。战后日军声称国军损失接近5万人，日军损失警卫3000多人，而我方发布的消息则是日军死伤3万多人，第9战区伤亡人数为4万人。可是你们又没有想过武器装备的悬殊和这次战役的影响。第9战区挫败了日军的战役企图，与敌以有力打击，大大消灭了日军大量人员装备，发现了日军在大规模作战时兵力不足的弱点，军队士气得以提升，抗战必胜的信心进一步增强。后来的第2、第3次长沙会战都取得了胜利，薛岳因此获得了青天白日勋章。在日本投降后，时任美国总统的杜鲁门也为他颁发了一枚自由勋章。而在解放战争中，面对解放军却连连溃败，让蒋介石认为薛岳是不是在演他。后来他发现不是演他，是真的打不过。部署兵力达10万之众打造的柏林防线，在解放军的攻势下就和纸糊的一样。薛岳在1950年从海南岛撤退到了台湾。到台湾之后呢，蒋介石父子也没把薛岳怎么样，可能是想利用他的影响力，给了他我们开头讲的像豪宅和一些没有实权的官职。后来蒋介石父子相继去世，就有人出来迫害两岸关系，薛岳怎么也不愿意和那些人为伍，于是他们就停掉了薛岳的津贴，以此逼迫他。台湾银行也出来趁火打劫，薛岳将军在法庭上感叹：“我曾经灭过10万日军呐！”在舆论的压力下，银行撤诉。1992年，感觉年老无力回到大陆的薛岳将军，将一个铜镜送给了世界客属总会访问团，上面题词“桑梓情深”，希望他们带回乐昌。1998年5月3号，一代名将薛岳逝世，享年103岁。那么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，记得点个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